等等等等，这边回转回转，好，再放一次。哎、欸，这边是 BN。嘿，怎样？今天要教这个吗？没错，这个叫做乐观转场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成功摄影，摄影成功。好，在影片开始前，不要忘记订阅我们频道哦。对，明天看你小铃铛。对，今天换你当主座了。对，今天来教大家剪接这个乐观转场。嘣，什么？嘣，喵，嘣，哎、哦欸、嘿嘿，对。很难吗？不会，其实蛮简单的。好，那我们赶快进平面画面。好，我们进平面画面来看一下吧。好，我们现在进到 Premiere 的画面。对，来，刚刚我们刚刚有经先拍了一些素材啦。是，那也抓了一些那个漏光转场的一些效果。嗯，对，那我们就把影片都丢进来了。对，那我们总共拍了三小段，分别可能就是这样的画面：走路啊，然后背影啊，对，然后这样子，对，前面的旋转。对，然后这边也是抓了两个素材。好，那要怎么做这个转场素材呢？哎，很神奇哦，很神奇。对，你看我们这个，它原本是长这样子。来、哦、看一下这个画面，把它放大。对，就是、它其实就是一个对一个光影，没错。好，那其实很简单。来看一下这边，我们只要做这个混合模式的转变。嗯，它中文的话是叫像 Photoshop 的绿色啦，是 green。对，点下去。那它就是等于把黑的地方都去除掉。哦，对，来，我们播放一下看看。难怪你说很简单，红色很简单的。哎、欸欸，你看这个瞬间画面的转场就完成啦。嗯，对，那好，那我们把第二个也调整一下。嗯，对，记得是 screen 绿色，是三点水的那个绿。对对对对，不是绿水湖的绿。对，不是那个长格绿色的那个绿。对，好，那我们大概来简单播放一下。看一个转场，哇，顺。哇，赞呢，是不是？是。那我想问那个素材啊，就是要去哪里找？其实很多地方都可以下得到，像 YouTube 有些免费素材，那也可以去下载、嗯。只是说它一开始可能是一张一长串的、嗯，那你自己中间截取一些你需要的档案就可以了、嗯。对，好，那我们其实这家想要让影片更加完整的话，你可以前后加一些，就是单出单入。怎么抓不到呢？你的花束不好呢、对，买一个花束给我好不好？嗯、那个常进人有预算吗？那个花束的部分？没有。好了，那我们接下来就来看过一次影片之后，对。好啊，我们来播放一下，播放一下。哦，他那个开场那个真的不错。淡淡入的感觉，对，而且他那个转场，对、好像就蛮常看到一些婚礼影片，就刚好说的影片、啊、或者是一些就是影片的转场都蛮常看到，对，觉得蛮绚丽，一种梦幻又绚丽的那种感觉，真的蛮好看的。对，好，那我们今天教学影片就是这么简单，这么简单。对，那还有什么问题？欢迎底下留言告诉我们。我们今天影片其实就到这边了啦，有够短。对，好啦，轻松收工，好啦，不开玩笑，就是如果有任何问题，对对 对也可以再跟我们讲、对啊，那如果说之后有想看我们拍什么 Premiere 的题材、或者是其他任何题材，对，都可以告诉我们，转场啊等等，分享一下。好的，那我们下次影片见咯，拜拜拜拜。